欢迎您来到 TVBS 少康战情室，我是今天的代班主持人钱子。介绍来宾，首先是前立委沈富雄，民进党发言人吴峥，资深媒体人尹乃金，前立委林玉芳，立法委员罗志强，立法委员林国成。好，观众朋友，我们来看看2天前在美国跟法国的调停之下我们看到以色列跟黎巴嫩的真主党停火了，停火协议也签了哦。可是不到48小时，你看到以色列又轰了黎巴嫩的南部。双方还有可能在开战，而且是开战的几率不低呀。到底是为了什么？我们来看看。停火协议生效第2天，居民携家带眷，扛起家当，甚至是大型家具，开车回到家园。لقينا خبر اطلاق النار فرحة وحزن بنفس الوقت الشهداء اللي قدمناها。黎巴嫩和叙利亚边境满满车流，全是带着行李准备返家的黎巴嫩人。Between Israel and Hezbollah appears to be holding. Thousands of Lebanese are headed back to their homes. 长达14个月的战争终于迎来喘息，但就怕真主党违反停火协议。以色列总理说已经做好开战准备。אנשי חיזבאללה שווינו 4, היום תקפנו עוד. אין אצלנו חוכמות. אנחנו אוכפים בעוצמה. 真主党则指控以色列违反停火协议，袭击返回黎巴嫩南部村庄的居民。We are nearly 24 hours now into this ceasefire between Israel and Hezbollah, and questions still abound about how long this truce will actually last. 以色列和真主党双方各说各话。好，到底是谁先动手的？现在大家各说各话。一个人说是这个以色列说是你们黎巴嫩南部这个真主党先偷袭我们。那当然。真主党是讲说以色列你先开轰的，对于居民来说真的很可怜。2天前我看到好多小朋友欢天喜地的说，我终于可以回家了，我们终于可以过正常的生活了，这一切又没有了哈。你看到这个包括以色列的总理纳坦雅胡就说已经做好了战斗的准备，而另外一个战场在乌克兰，你也看到呢，看起来未来。局势恐怕有升高的可能普京就指控西方说如果你们要提供更多的武器以及长程的导弹给这个乌克兰，那我们会使用一切的破坏手段你不要怪我狠你不要怪我心狠手辣，包括真果树，他说这款武器杀伤力比核打击还可怕或者差不多杀伤力堪比核打击，就像是什么？陨石撞地球的效果来看看。俄罗斯日以继夜的加大攻势，不仅是压制乌军的反攻能力，更是要施压西方世界。Moscow emboldened, now flat out telling the Biden administration, face it, you lost. The West should hear all this, rethink it, come to their senses and admit they lost. They failed to achieve the goals of containing Russia's development. They were unable to defeat Russia geopolitically, the Speaker of Russia's Senate said. 莫斯科更警告欧美国家正在玩火。The Kremlin says it's trying to send a very clear message to the West. If the U.S. and its allies continue to give Ukraine longer distance weapons and allow Kiev to fire those weapons deep inside Russian territory, the West is playing with fire. 不满美国、法国近期开绿灯，准许乌克兰使用长程武器攻打俄罗斯本土。俄军上周展开反制，发射新型极音速中程弹道飞弹真果树，显然普京的耐心就快被磨尽了。传出有官员向拜登建议，在乌克兰重新部署核武，来抗衡普京的核战威胁。Мы к этому относимся как к безумию. Это абсолютное безумие, которое, с одной стороны... 美国准总统川普周3任命退役陆军中将凯洛格出任乌俄特使，他敦促乌俄双方走上谈判桌。假如乌克兰不愿和谈，川普上台后，美国将中断援助，因为他过去的立场就是反对美军介入乌克兰战争，应该专注对抗中国。好，俄乌的战事会升级吗？我们看到《纽约时报》的报道是说，已经滑向核武冲突的可能性。那我们全球可能都要注意也有人预测第3次世界大战会因此而爆发。那另外我们看到这个真果树这个是普京在威胁这个乌克兰，威胁西方的一种飞弹他说这个如果说大规模的使用的话，那跟核武也没有两样了。会不会升到核武的层次？我们看到美国情报人员在媒体上面放消息说，普京他虽然是放话可是也不太可能真的
升级到我们担心的核武动用核武这样子的一个阶层那样的层级。那另外呢，我们看到了美国国安会前幕僚长被任命俄乌特使，那这代表什么意义呢？有可能未来要让这个战事结束那如果美国将削减援乌这件事情的话，那基辅大概就 game over 了，形同死刑那另外我们看看呢，泽伦斯基他也是聪明人，他现在对外的发言看得出来他的态度已经软化了。过去他说我要把克里米亚通通拿回来，现在有松动。另外讲到说一定要让对方吞败仗，这样子的言论现在也越来越少，甚至是没有了。甚至说割让领土不可能这些转变其实都看在人民的眼里。我们来看一看好了，一般的这个乌克兰民众的心声透过民调，我们看到这是经济学人在当地做的民调，有52%的乌克兰受访者支持透过和平的方式和谈的方式让这一场战争结束。可是观众朋友要注意了去年同时间几乎一样的民调，只有27%的乌克兰人认为要透过和谈来让这场战争结束。所以从这个 leader 到民间一般民众，其实都松动了。来，委员，这个战争当然打得很残忍了，刚过了这个1000天了。那你说是不是能够很快的结束？我个人其实是有点悲观那我悲观的原因是因为你要怎么解决这个土地的问题？现在乌克兰土地的20%在俄军占领之下，那这20%包括克里米亚的这些土地，你要怎么处理？那这个乌克兰的讲法就是说，你要全部还给我，然后我们就大家获得和平。那你西方可能要让我加入北约，因为你要保证，因为我当年就听你的话，把核子武器都交出来，说今天我才会这么惨。可是对俄国来讲，普丁来讲，我死了这么多的人，然后我现在一无所获，所有的土地都还给你，那普丁可能在俄国本身性命都不保因为俄国人想我们都听你的死了这么多人，花了这么多的钱，全世界几乎都在制裁我们，那这样子就退兵就和平那我们得到了什么？那你普丁就变成你是恶奸那泽伦斯基呢？如果我土地不拿回来，或者拿回来一部分而已，那你就变成乌奸马上你的统治的基础，你的合法的基础就没有了。所以场战争为什么打很久，然后谈判的过程甚至更久，就是要解决战争的结果，不是一件很容易的事情。比如说他现在占有20%的土地，那我还一部分留一部分，请问你要还哪里？你要留哪里？要还多少？要留多少？你才会满意？对俄国来讲他心里想：我资源比你多了，我土地比你大，我人也比你多，然后我武器生产的速度也比你快，我又拥有核子武器，最后一条路我就动核子武器嘛所以我看不出我为什么要退却。我很喜欢举一个例子有一个美国有个很有名的那个历史学家写了一本书，叫《美国在越南》他说：“你看法国人奠边府之战输了以后，马上就回家了。为什么？他不认为他是个大国他鼻子摸一摸，我打输我就回家了嘛。美国打越战打了20年，我可以告诉你，打5年就知道不会赢了啦，打10年就疲倦的不得了了啦。就他撑到20年，为什么？面子。他想我是个大国，我的面子这么大，我怎么可以就这样子仓皇而走呢？那骨牌理论不就出现了吗？这个 domino theory 就一个骨牌一个骨牌就会倒掉了嘛，第一个骨牌就是越南所以他会撑在那个地方。俄国同样有这个问题呢。俄国现在他进的也有其他的一些的类似像加摩共和国一样。对。那如果说我现在就这样子走了，那你是不是未来车程是不是还在出现问题？你其他控制的那些少数族裔比较多的地方是不是会出现问题？所以这个东西是不是川普可以解决我们不知道。川普也可以做得非常狠，我就很简单，我武器就不再援助你乌克兰，你乌克兰绝对撑不下去，绝对撑不下去。那西欧的这些国家，北约这些国家，欧盟国家说，那我们给，你真的给得了吗？而且有些武器只有美国可以给，你给不了的啦。是。那怎么办呢？所以
如果真的川普他是讲过竞选的时候，我上任20小时我就解决这个战争了，所以他现在就开始在下手了嘛，对，派特使出去了嘛。可是我的感觉最后是这样了，川普还是比较有接受，我不喜欢这个人了，粗鲁的这样一个，我不是很喜欢他，但我不得不承认哈，因为美国如此之强大，然后川普又是如此之强横啊，我看俄国也多少要卖他面子，所以昨天普丁出来讲话了，他讲这个川普啊 ，intelligent， 非常的聪明，很有智慧 ，inexperienced， 很有经验，所以他呢可以 capable of finding 这个 solution， 他有能力来找出解决的方案。坦白讲，俄国也累了，也疲倦了，他就希望也要台阶下，对，台阶下，这个台阶里面包括你要让我拥有我目前所占领的绝大多数的土地。可是难也难在这个地方，是没有错。不过我们看看最新的消息是什么呢？俄罗斯的国防部部长跑去北韩，这个有点敏感已经到了平壤，将与北韩的军方高层会谈。大家知道，在乌克兰的战场上，北韩有派兵去，大概1万人所以这个感觉上，这个战火是不是还会再往外扩？来，先请教吴峥。我想这很难评估了，但是我也很同意刚刚林委员的分析了，就是我们当然都希望说世界可以往一个和平的局势走，那我们也更不希望说万一真的走到有一方动用核武器，那我想对全世界所有人来说都会是一个大灾难。当然目前看起来虽然普丁是落下狠话了，不过包含他所动用的这个真果素极音速飞弹，那其实它本质上是用比较快的速度要来突破防空网的穿越，它跟核武器还是有一个本质上的不同了，也就是说现在还是在传统战争的范围里面，但确实是对从乌克兰跟俄罗斯已经释出的讯息来看，两边现在对于他们领导者来说，其实都很难去做让步。包含你看乌克兰，几乎每一个家庭都有人葬送在这场战争之中。那对俄罗斯来讲，已经有超过40万的军人是客死异乡。那所以对现在面临的，就是说川普面临的确实是一个非常难解的困境。所以我觉得其实这部分也要看他到底上任之后能不能够去祭出他所谓现在宣称的会所有很强力的手段，或许刚好提供两边一个下台阶。但我觉得对我们来说，当然我们跟乌克兰欧洲战场是比较有点距离但我觉得对我们来说，其实对台湾来说一个很好的警讯跟例子是，我们看到这场战争打到现在绝对没有赢家嘛，就从俄罗斯已经是老本都快打光了，还要从北韩请军队来支援。那这场战争是起于普丁的起心动念嘛？他误判这个情势，他觉得当时2022年的时候认为可以很快速的去占领，然后完成甚至是所谓类似斩首行动，可以很快速把战争结束。但事实上证明说他错得离谱。那所以我觉得这个再次提醒大家说，我们面对的是一个独裁政权，它内部缺乏监督制衡力道的时候，其实它会对外呈现出来一种高度的不稳定性。那俄罗斯其实普丁在过去几年，他也是宣称他要去带领所谓俄罗斯完成伟大的民族复兴，回到过去帝国的光荣时期。所以我觉得对我们来说，一个警示也是我们台湾自己要做好准备就是说这个相关的我们自我防卫的意志决心讯号要很清楚也不要让其他的国家有这种误判，可以对我们发起侵略行动的空间。他刚刚讲到误判，我们就要降低误判。对，我们要尽力降低误判。是，我很压抑。他说我们要做好准备。蔡英文说不用啊，我们有的是时间，我们可以等啊。他建议美国把所有的援助先支持乌克兰了。对，台湾的情势现在还是比较稳定的。我觉得我一直都在讲以阿或者是以哈，跟俄乌战争的本质上是不一样的。我认为俄乌会在明年1月川普上任以后3个月内结束。而刚刚那个玉芳讲的两边原来所坚持的条件都会各让几步，就是说大家妥协一下就不要打。为什么？这个川普做人是跟人家是不一样的。刚刚玉芳有强调说，美国人这个大国，这个脸是丢不起的。我20年都跟你拖了，我这个脸怎么能丢？但是大家要晓得，川普的脸跟美国的脸是不是同一张脸不是同一张脸，不是同一张脸。川普只要对他有利，甚至对美国有没有利，他不再考虑，他对他自己有利，他就要用尽一些方法，把您别停起来，别整这个整高拐，对不对所以呢，我觉得俄乌停战的可能性非常大。你看，泽连斯基嘴都松了，
民意调查，这个大家的意见也都不一样了。只有我们伟大的蔡英文前总统哦，最好大。伊讲台湾免烦恼，我有时间，我会使等，你有一切援助，拢提给乌克兰。我真的很不同意这个讲法，你知道吗？我不是不同，我是不同意的是什么？是这我们的前总统对人民的看法，对战争的看法，对这个整个世界观的看法，竟然是这样的践踏人的生命，而不管真的是不管是非，就是要彻底的倒向一边，而不管后果是怎样。我现在觉得说他在任的时候，我没有觉得那么可怕。我现在他下来了，我觉得他比以前可怕多了。有松了一口气的感觉吗？没有，他是不重要的啦。我是给讲的呢。好，刚刚吴峥有提到说，要降低误判。那两岸如果多多交流，我讲的是各方面，民间、学生各种的交流，是不是有可能会降低误判呢？这个要好。好，马英九基金会邀请的陆生团来台湾第3天，我们看到这3天都有媒体在簇拥，然后也有很多的这个年轻人或者是粉丝啊跟着拍照。我们来看呢，其中有一位马龙那当然他是绝对的这个体育明星，他也有很多粉丝。观众朋友，他是世界级的，不要一直觉得说冠上好像中国大陆来的就如何，他是世界级的，他是一个很罕见全球的这个桌球的一个奇才啊，应该可以这样讲，因为他拿下大满贯，超级大满贯，他的记录到现在没有人可以打破所以你看到，如果你是喜欢体育的人，那当然会去追他嘛所以火爆校园，有好多的学生。就拿着球拍啊，想要跟他合照啊，甚至跟他说话你看，就是把他团给围住了。他其实到哪里都这样，他到其他国家也是这样那另外我们来看看呢，包括陆生团第3天访问阳明交通大学，学生自备马龙代言的球拍，要求签名。你看到这些年轻的学生都很兴奋因为见偶像嘛可是我们看到呢，大人们包括陆委会就说这个在没有希望可以在没有政治的环境下开放自由来台就读，就说像这样子的一个团体，他认为这个访问团不是正常的，都是经过特别精心挑选的，所以他们希望是平常的交流。此话怎说梁万坚是什么意思？我们来看看。29号上午，陆生访团来到阳明交大学交流音乐。我认为呢，音乐是最好的沟通桥梁。听一些台湾的歌，周杰伦，还有伍佰。从运动项目到音乐演出，陆生访团里头可说卧虎藏龙，但陆委会却说这些学生都是对岸精挑细选过。这一次的团，整个的组成当然是有精心挑选。有精心挑选过的，来的学生应该是各式各样、各种意见、各种成分都有的，这样才叫做正常。梁副主委的认知都违背一般台湾人的认知我们派到国外去，难道不是派最好的学生去吗？不要画地自限呼吁陆委会别画地自限。不过梁文杰则认为，短期造访的陆生团效果有限。这样比较短暂的参访团式的青年交流我们认为这样对体会台湾的人文社会还是有局限。罗文嘉公然在记者会要求国人不要去大陆，那这个海基会还有存在的价值吗？陆委会还有存在的价值吗？虽然放行陆生访团来台，双方角力无所不在。好，刚刚大家听到梁文杰想说，这一团的陆生团不是普通人，他们精挑细选那马办就说：“哎呀，你们心胸开放一点好不好？我们如果派到国外去的学生，不都也是挑最好的吗？这个有什么好嘴的呢？那沈伯洋讲的更入骨了。他说，如果有学生或者是像我有一些同事也说，马龙好帅美赛如果你觉得他很可爱，中共就成功了。所以我们要说他不可爱，很糟。我先跟各位讲马龙的魅力了因为我的办公室都还接到选民服，是很早就接到，一开始有新闻说马龙会来，我们就开始来问马龙的行程了。那还有外选区的立委
来问我，那我还真的是打电话去问马办说他们行程还没出来，然后打完以后，我忘了这件事之后，我还被追，你知道吗？就说你怎么到现在还行程没给我？选民服务做得不好，他就是想要去见马龙，你知道吗？其实这个交流谁办的哈，对这些那个年轻人或这些粉丝来讲哈，根本不重要。对，他今天就是想看马龙啊，想看他心目中这些所谓的偶像啊。那我要说一句话啦，说真的。这个我觉得梁文杰也有点小鼻子小眼睛，但不要忘了一件事情，你真的觉得他是一个令人讨厌的统战，你不要让他来嘛。你今天陆委会准的，你不要跟我讲这个案子没有经过你陆委会。那另外，梁文杰跟沈伯洋刚好是这个所谓的一个是白话版，一个是所谓内心戏版啊。梁文杰说精挑细选，这不就是废话吗？你今天派团其实萧远哲讲对，你派团去，他当然是挑最受欢迎最好的啊，那他去那边最受欢迎，他当然老共他也愿意要派最受欢迎，他当然也开心啊。那就像我们派学生到大陆去的话，我们也会挑出最好的学生过去嘛，所以这是很正常的事情。但他说你是精挑细选，他其实就是隐晦版的说这就是统战了哈。那沈伯洋更大白话，沈伯洋直接讲说，所有的交流都是统战。那你如果是这样讲，我说真的，我觉得陆委会跟海基会废掉就算了。你真的，我跟你讲，沈伯洋这样讲哈，我跟各位讲，我马上审预算，我就可以拿出来讲话。为什么呢？我正在审海基会的预算啊。我跟各位讲，海基会预算多少效？海基会预算113年度就今年的预算是这个补助，就是陆委会捐助海基会是1亿8千万。你知道明年是多少？是2亿6千万，增加40%。你的两岸关系越搞越烂，交流都变成统战，然后我们对交流这个畏之如虎。结果你海基会的这个陆委会捐助海基会预算，可以短1年增加40%。那我就照你沈伯洋，我刚才说真的，我跟玉芳委员讲，我今天审海基会预算，我绝对把沈伯洋这句话拿出来说，任何交流都是统战啊！海基会你竟然敢增加40%的预算，你是想要拼死我，让我们台湾被统战吗？所以。我就说民进党的逻辑真的是他是左脸打右脸，左手打右手打来打去，自己也不知道在干什么。最后回到一件事情，其实我真的是说真的，民间的交流我觉得越多是越好了。你今天真的说两岸之间政治对立，那是无法解的事情。那你政治对立上面的骂来骂去、吵来吵去、斗来斗去就算了。可是你今天只要确保民间之间的友善是存在的话，你就不会走到像乌克兰最糟的那个状况。乌克兰到后期。就是全部是类似沈伯洋这种论据，你只要碰到跟俄国有关的，就是仇，就是恨，就是一定要杀要打。那到时候两边开始弄到最后，你没有任何缓冲带的时候，双方都视为仇寇、视为仇敌的时候，那总有一天你就开始擦枪走火，最后就是导致今天俄乌战争到今天的结果。来，国成委员，我觉得台湾要有信心一点呐。那过去交流都没事。现在民进党执政的政府在交流就有事，就像沈伯洋在讲，你不能称赞他，你不能称赞他可爱或漂亮，那中共就成功，那笑话嘛，可爱就可爱，跟他的统战有什么关系？那我还是要呼吁台湾政府自己要有信心，人也是你合过来的你合多大，你卖准嘛那你准了以后，但是我必须要提醒，马龙他的编号，他在打球，他在打桌球是什么？6边形战士，你知道这些是年轻人向往的东西。可是他来，按理说他不可爱，他可爱，干嘛去这样？小鼻子小眼睛。所以两岸交流是有其必要。如果这8年还要加上赖政府的12年，还是要封闭式，那台湾。你不是号称你是民主国家吗？你民主国家就把中共的人都把他找出来。马龙认为说台湾是一个民主圣地，那不是我们成功，怎么会是中共成功呢？所以我是觉得我们梁文杰副主委这个逻辑跟他换一个位置就换一个脑袋，所以我还是要呼吁台湾政府要认真一点。那另外一个，我特别说实在了。今天两岸继续僵在那里，这是年轻人的交流，各名校的学生来交流，这是很好的啊。
这不是一个民主国家，应该要让对岸的学生看到台湾的自由民主吗？他们带回去，他只要号声一响，台湾的民族就宣扬到大陆去。我们不是过去说要统一大陆吗？这个是一个方法，所以我还是要呼吁我们台湾政府真的靠信心的啦。好，我们进一下广告。安利不对啊。